看看新闻网。无独有偶，昨天父亲节晒出亲子照的明星还有徐子淇。去年6月得偿心愿生下儿子的她，在昨天就上传了一张抱着儿子李俊熙与夫婿一起的三人合照。照片中，小俊熙穿着黑白色 BB 衫，徐子淇穿黑色礼服，裙身下摆是白色毛毛裙，李嘉诚同穿黑色西装白衬衫，形成黑白合照。而他们身旁还有几只白色的小白兔，又将整体包围成一幅浪漫又童话的温馨场景。